離文字普光明藏經。如是我聞，一時佛在王舍城奇督崛山中，與大菩薩無量百千億那由他數，皆是大智精進善巧，正無言法和未辯才，是處非處不相違反，善調身心具諸解脱，常有三昧不捨債悲，慚愧為身，智慧為手，多所饒益如大寶洲，了知諸法善不善相，不着文字而有言說，於真俗門洞但無礙，心明實際不住其中，善能分別而無所受，雖厭生死常護世間，周遍十方有大名稱，於真妙藏寂然現識，雖然受身永出三界，而行諸有面濟眾生，平等教誨智常言善，平等憐憫心無染着，能令自他莫不清淨，成就如是無量功德。其名曰勝思維菩薩、法濟恩菩薩、妙身菩薩、法網菩薩、辯跡菩薩、次第菩薩、慈世菩薩、大名稱菩薩、具諸變菩薩、千容相菩薩、功德山菩薩、蓮華眼菩薩、蓮華面菩薩、諸界菩薩、妙音菩薩、如是等菩薩摩訶薩，皆如同紫色上端嚴，於此種種而為上首。爾時觀自在菩薩與恒河沙等小尊位者諸菩薩區，殊勝見菩薩與無央數天帝釋區，虛空藏菩薩與無量菩薩及無量四天王眾區，大勢至菩薩與無量億梵天眾區，遍吉祥菩薩與無量彩女區，普賢菩薩、不康見菩薩、星宿王菩薩、離異菩薩、釋諸蓋菩薩、藥王菩薩、藥相菩薩，各與無量菩薩眾區，其中亦有無量諸佛，自變其身作菩薩像。尊者舍利弗、摩目犍連、摩迦葉、如是等大阿羅漢，各與無量聲聞眾區，那羅延等無量天眾，乃至恒沙國土日月諸天，威光照耀昔來佛所至佛所依，彼天威光不能復現，猶如罪物對焰浮金。婆羅那龍王、德叉迦龍王、阿勒婆達多龍王、美音剛塔婆王、無語俗迦樓羅王，各與無量諸眷屬區，來入此會。十方世界如恒河沙所有菩薩，含於本土啟請如來，與諸四眾同時到此，各持種種出國世間殊好供養，奉上於佛諸菩薩意，即於會中坐蓮華座。爾時勝思維菩薩摩訶薩從座而起，遍達有意堅有膝着地，合掌向佛而作是言：世尊，我今欲請以智之意，為願如來垂哀見許。佛告勝思維菩薩言：善男子，欲有問者隨汝意問。如來不為一眾生故出現世間，為欲利益無量眾生而出現矣。於是勝思維菩薩即白佛言：世尊，何者一法是諸菩薩所應永理？何者一法是諸菩薩應常護持？何者一法是諸如來現所覺了？佛言：善哉善哉善男子，汝以如來威神之力，乃能問我如是心意。諦聽諦聽，善思念之，當為汝說。善男子，有一種法菩薩應離，所謂欲貪。善男子，如是一法是諸菩薩所應永離。善男子，復有一法菩薩應離，所謂瞋怒。如是一法是諸菩薩所應永離。善男子，復有一法菩薩應離，所謂愚癡。如是一法是諸菩薩所應永離。善男子，復有一法菩薩應離，所謂我取。善男子，復有一法菩薩應離，所謂疑惑。善男子，復有一法菩薩應離，所謂驕慢。善男子，復有一法菩薩應離，所謂懈怠。善男子，復有一法菩薩應離，所謂分眠。善男子，復有一法菩薩應離，所謂愛着。善男子，如是一法是諸菩薩所應永離。善男子，汝復問我何者一法是諸菩薩應常護持？善男子，為諸菩薩非己所安，不加於物。若諸菩薩守護此法，即是能持諸佛如來一切禁戒。何以故？自愛生命不應殺生，自重資財不應偷盜，自護妻室不應侵他。如是等行皆名一法。善男子，若有敬信如來語者，於此一法常當憶念。何以故？無有眾生愛樂於苦煩，有所作識求安樂，乃至菩薩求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，亦為自他皆得樂故。善男子，以如是義我說此言，非己所安，不加於物。如是一法是諸菩薩應常護持。善男子，如汝所問何者一法是諸如來現所覺了？善男子，無有少法是如來教。何以故？如來覺者無所覺故。善男子，一切法無生是如來教，一切法無滅是如來教，一切法離二邊是如來教，一切法不實是如來教。善男子，諸業自性是如來教，一切法從因緣生是如來教，因緣之法猶如電光是如來教，以因緣故而有諸業是如來教。善男子，一切法性普光明藏是如來教。善男子，何故法性名普光明藏？善男子，世出世自依之意生，如母懷子，故名為藏。若自生時反照其本，如是法性為般若波羅蜜之所攝藏，是故名為普光明藏。善男子，一切法如幻如焰是如來教。善男子，諸法實性一味解脫是如來教，一味解脫是即名為普光明藏。善男子，一相法是如來教。
雲海一雙。所謂諸法不來不去，非因非緣，不生不滅，無取無捨，不增不減。善男子，諸法自性本無所有，不可為喻，非是文辭之所辯說。如是一法是諸如來言所講了。當佛說此莊嚴王尼文字普光明幢法門之時，有十地菩薩所見微塵數眾生，悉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。復有如是微塵數眾生，皆發聲聞辟支佛心。復有如是微塵數眾生，在地獄者皆得離苦，生人天中。無量菩薩得入初地，無量菩薩得8300枚，無量眾生悉蒙利益，無空過者。爾時佛告羅睺羅言：善男子，我此法要汝當受持。說是語時，會中有90億菩薩摩訶薩成佛威神，即皆備座。白佛言：世尊，我等世當受持如來所說法要。於此娑婆國土最後時中，見有奇人流通為說。爾時四天王白佛言：世尊，若有能持此經典者，我當擁護，令其志願皆得滿足。所以者何？能持此經是法器故。爾時世尊普觀眾會而作是言：諸仁者，我此所說甚深方廣稀有法門，非諸眾生有小善根而能聽受。能聽受者，即為承事供養於我，因為可擔無上菩提。是人當得辯才無礙，決定生於清淨佛土。是人臨終定得親見阿彌陀佛菩薩大眾而現在前。我今在此奇都崛山，諸菩薩眾所共圍繞，彼臨終時亦如是見。當知是人即為已得無盡法藏，當知是人得宿命智，當知是人不墮惡道。善男子，我今說此一切世間難信之法，似有眾生作誤逆罪，聞是經以書詞讀誦，為人解說，所有業障咸得消除，終不受於惡趣之苦。斯人即為諸佛菩薩之所護念，在所生諸根具足，無佛灌頂5萬清淨。善男子，取要言之，可見是人已成佛道。佛說此經義，勝思維等一切菩薩及諸聲聞天龍八部，皆大歡喜順受奉行。願以剛才讀大乘尼文字普光明幢經的功德，回向所有患前列腺癌的病人，祈請菩薩調解病患者和他所有業主菩薩的恩怨，令其解怨息結，身心健康，福慧增長，助其減輕病痛折磨之苦，得以早日康復。